大家好，我是小夏。咱这河南漯河呀，昨天晚上又下雨了，下了一个晚上。今天早上啊，这一会儿不下了，天气还是阴着的。咱上地里看看咱家的玉米，这有2个星期了，没上地里看玉米了。咱一块儿来瞅瞅咱的玉米长得有多高了。那从打了除草机，几天了？10来天了吧都？差不多。这玉米肯定又长可高了。天阴着了，一会儿还得下来，到时候我看着呀。下吧，下了好啊，3天2头下，这玉米长得快。走吧，赶紧上地瞅瞅去。下雨了，上地看苞谷去。这骑着电动车，这小风刮着还有点凉凉。你看那天的天上，你瞅阴的。那云彩多低，乌云密布。那抱着有雨，它打不低，云彩打不多的，不多会下雨啊。这雨还要下下来。你看这苞谷苗像长多吃了，这地头去的苞谷呀，长那样多稠啊，跟瓮葱那样，越来越的都。你多了产量高，你都不知道。这多了会产量高，不见得呀。你瞅瞅样稠的这葱出来这苞谷，就是这苞谷样长真稠啊！这是谁家的地呀？是不是？一棵挨一棵，你看3、4棵搁一堆儿。这边人家种的豆啊，这种豆好啊，还是种苞谷好啊？你说？种豆么？种豆，我说种苞谷。种豆，咱那2年，咱家种豆的时候，这不上化肥。不上化肥，它产量低呀，这玉米产量高啊。那这我都不知道了，反正种豆不上化肥。你看人家这豆也不赖呀，是不是？处理多好。你走近，你近点看看。没结角的哈。那肯定了，还走路啊，你看没结角的。我知道这豆了是树底下了种豆好，是不是？种这豆。对，那个种豆的都是那地不好那地，是吧？沟边个树底下种豆，种苞谷树底下种苞谷不成不是？咱那都是树底下种的，咱家是吧？守着沟里种点豆。种点豆，你打豆浆，压人造肉。不买了，是不是？咱今年也种的有啊。这场雨下的非常好，也非常及时。这天气预报说今天还有雨的，希望它也下下来。这天还阴着的，这玉米苗呀，那就是正是需要水的时候的，3天2头下，这玉米才长得快。朋友们，你们那儿下雨了没有？欢迎下方评论留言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分享到这儿，我们下期再见。